机会被无轮见识，作者苏红书，今夜树木林，风雨旧一边，故中风叶树，天下别旧人，以我独饮酒，挥君相见面，平生自有分，共是蔡大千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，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